各位听众，您们好，我是天津市曲艺团说相声的马志明。提我呢，可能各位听众不是特别熟悉。要提起我父亲呢，全国可能有一部分观众能知道，他就是老相声演员马三立。要至于说马派呢，现在也很难说就算是一派，因为呢有的人这么样高抬我们，让我自己说呢，我们就算是马氏相声。从家族说吧，年代比较久了，我父亲马三立说相声，我爷爷马德禄，在那个年头呢有个相声八德呀，他是八德之一。再往上倒呢，那就是从相声这个根儿说，就是我爷爷的岳父，也就是他的师傅，就是恩旭。后来呢就又避这个光绪的这个名字，这个号啊，改成了恩培。好像在我的记忆当中啊，恩培跟阿彦涛这两位呢，就是朱绍文的徒弟弟子啊。当然这个家谱现在各种说法都有啊，就从我的印象里头听老人们说，就是第一代呢就是朱绍文，又名呢穷不怕，是吧？那是我们相声的鼻祖。他呢收两个徒弟，就是阿彦涛跟恩培。恩培呢，当然他不是我们马家人了，是吧？是我爷爷的岳父，但是我爷爷的东西呢基本上都是跟他学来的。我爷爷的父亲呢叫马成芳，是说评书的，但是也是我们曲艺行的人吧。要从他那儿说呢，那就是不是三辈两辈了，马成芳、马德禄，我父亲，我，甚至于我那孩子马六甲，都说过相声的。我父亲的大哥，我父亲行三，马三立嘛，对吧？行三，他大哥呢叫马桂元，马桂元也是从事这个行业。而且呢他呢，如果听老人说，现在一般的50岁往下的人都没见过也没听过了。要听老人啊，像什么赵佩茹赵先生啊，什么刘宝瑞先生啊，李杰臣呐、什么刘奎珍呐、这些位老人们要提起来，那我大爷马桂元那个艺术啊，那要是超过我爸爸。只不过就这个那个年头，这个旧社会这种嗜好害人不浅，因为抽大烟，30多岁呢就没了，是那个当时那个社会害了这个人，要不然的话，他要活到现在，他那个肚子里的东西，哎，那绝对是，因为什么呢？因为我爷爷在这个旧社会干这行很苦，不愿意干这个，但是没办法，就希望后代呢能够改换这个门庭，不干这说相声。吴子航嘛，过去对吧，敌人三分，所以他让他的儿子，也就是我大爷跟我爸爸还有我一个二大爷不干这行，就说让这哥几个都上学，所以挣点钱就供孩子上学。供孩子上学的意思呢，就是不再说相声。和我大爷上的是高中，那个年头啊，上高中啊很不容易，一般要能上2年4塾啊，那就算是有文化的人了，供到上高中毕业。我父亲呢上到初中毕业，就是天津这个现在还有汇文中学。现在有时候校友聚会嘛，这些个同学们见面还特别亲，哎，
就由于这个底子，所以他们两位呢，在相声界呢，做出了突出的贡献，这不能不说得益于这个文化水平。因为大部分老艺人呢，都是为生活所迫，没办法，得了，说相声吧，甚至连名字都不会写，就干这行了。干了这行以后呢，他肯定在这个艺术上，也就是率由旧章，人怎么教怎么念，怎么学，到台上就这么说，真正的理解发挥改良了一下，如何把这突出原来那框框更登上一层，他没有这个能力。所以像我大爷跟我父亲呢，就得益于这个知识，另外呢，这个在业务上的这个专，为什么他又干这个了呢？他就是初中高中毕业以后，我爷爷就死了，50多岁，那个年头50多岁死啊，就算是就不算寿数太低，不像现在70多岁还上台呢，像80多岁的还说上楼下楼没事儿，不是那个事儿，那个年头人活得都短，所以呢，我爷爷一死，那这个经济来源就没了，再想供他上大学，没有那条件了，万般无奈，只能还操这就业，就又都归的市场啊，三角地啊，南市三不管啊，又跑那儿撂地说相声，所以呢，基本上我大爷跟我父亲就是，除了上了这几年学以外，没干过别的行业。在相声这个行业里头呢，一个是咱们这个比较长远，干的年头多，从祖上倒，比其他的相声演员呢早一点。为什么咱们是提那马三爷官称啊？这行马三爷，好像我从小就好像知道我是个大辈儿。这大辈儿哪来的呢？就是因为干得早。从有相声第二代的时候，就有咱家人了。咱们入门早，辈分就高。要说我们马氏相声的特点呢，基本上就是以说为主，一代一代的啊。我还没听说哪位是以唱柳活为主的。也许我们家这家族嗓子都不太好，可能也有关系吧。反正我爷爷呢，那时候是八德之一啊。这八德呢，就是同时都干这个行，前后都差不多的日子，艺术水平呢都不相上下。也就是说，有的呢，像万人迷，他就是这八德里头就冒尖了，因为他有他自己的特点，有他自己的独到的地方。但是基础呢，这八个人都差不多。他成格，我爷爷呢，那时候身段跟这个周蛤蟆、周德山也是八德之一，一块儿棒角嘛，这叫啊，就跟着合作呀、啊，好听叫合作，不好听你伺候角的，俩人傍着这个万人迷。这演出呢，一般总演三个人段，什么酒令啊、大审案呐、啊、大马褂啊。类似这样，他成角了呢，往往他就来那个点到而已，露面就得，比较轻松的说。你比如是这个大审案，我爷爷就去那个逗他去，谁呢？周蛤蟆呢？就去那挨打的，就是那上当的。万人迷呢，就去这个老爷。有点那个，现在后来演那个发门寺啊，那种化妆相声，但是他不化妆，他是以人物出现，出门一露面做成这个老爷，就是几句话。但是没有人家万人迷呢，就不成这么一个这个名演员的这价码就拿不过来呀、啊。你看，当然呢，体量又不一样了。别看他精神，有时候他不去。万人迷说：“我不去，你们俩去吧。”这俩人说一段也能把这钱挣回来。挣回来当然是三大块了。哎，这个包银呢、啊，是三大块，三大块不是三个人一人一块，
他一个人2块，我爷爷跟周蛤蟆俩人分一下，总共300块钱吧，这俩人一人50，他一人200。那个时候呢，说相声的这个演员吧，现在这演员是艺人呢，没这么多，全国呀就是寥寥就这么几个。现在越发展的越枝儿啊，越就跟那大树似的，越长越旺，越来越茂盛。我大爷的东西呢，都是继承了我爷爷跟万人迷的东西，他大概就是万人迷徒弟吧，都是继承了说为主的东西。我没见过我大爷，我就听赵佩如赵先生那时候总跟我说，他要听完了我爸爸的活活。三叔这段不错，不错，但是比马先生他马爷那时候官称我大爷就是马爷了，比你大爷差。他那意思，我大爷的能力要比我爸爸大。而这各有各的这个认识，对吧？各有各的看法。因为什么呢？因为赵先生基本上他是宗我大爷那一派的，说就是逗、捧、这个逆缝。说单口，八大棍儿，过去讲的八大棍儿，就是市场里头啊，他不够那评书没有这么长，但是也能说一个星期。像什么张双喜啊、飞鬼捉刀啊，什么都是这个，就跟这个长篇小说啊，够不上大长篇，中篇，中篇，他再能发挥。这个以后的发展，枪毙刘汉臣呐、白宗卫啊，这种段子说起来也是丝丝入扣啊，能抓住人，也能够卖钱。这种东西，我大爷继承的特别好。我据说呀，有时候这个老先生们一块聊，我听到的就是相声场子一段一段俩人说，说着说着我大爷就急了，你们都走吧，都玩去吧。我一人包了，他一人往台上啪一拍这景幕，观众比如说现在有40个人，他说完了，往少处说有60个人，绝不可能有39个人，也就是说这40人绝不往外走一个，他一个人能说到晚上，他有这样驾驭这个场合的这个气氛的能力，他能抓住观众。这他的文化也有关系，另外他又能钻，他也爱看书爱看报，他有这个能力。我大爷呢，这些东西呢，就是除去他的单口以外，他的这种对口相声以说为主的东西都给我爸。我爸爸要是小一提起来呢，就是说小时候学相声好像是啊，我爷爷不怎么的管，我爷爷就带着上园子去听去吧，他是熏陶的，但是呢，去监督他去念活，去学，挨打挨谁打，挨他哥哥打。我大爷有一个缺点是什么呢？就是刻板，比较保守，这个类型的人现在也有，是吧？不许动，只要是我当初学来的，差一句我就打你，铺垫不足打，过分的这东西不应当要好，比如这灌口活、背趟子，什么蒸羊羔、蒸熊掌啊，什么地理图啊，就这些东西该让观众叫好，必须让人叫好，不叫好就是你错了，就得打。不该叫好的时候，如果叫好也打，这就也不对。你别认为我这效果好也来打，不符合他要求，这点不应当让人叫好。平铺，该紧上来，当当当当当的，这时候没叫好也打。他是比较保守一点吧，是吧？那就是传统相声的味道式。
他有个儿子呢，叫马定国，也就是我的叔伯哥们儿。尽管是他儿子，他没跟他学过，因为这孩子一岁，他父亲就没了，所以基本上也是跟我爸爸学的。我父亲最大的优点呢，就是继承了这个老相声这些传统东西，像什么花烛斋啊，什么白事会啊，文章会啊，西江月呀、啊。这西江月是我父亲最拿手的段子，还过去叫打炮活，到哪儿哭三天，准有这个，这得是，这得有经验，因为什么到哪儿说哪儿，都是现编词儿，开粥厂啊，保镖啊，这类段子都是我们马队的段子。我父亲把这些段子，在他哥哥面前，他不敢动。那时候他只能按他这小，但是他在学的时候他心里就不服，他认为这些段子有待于修改，不是说已经好的不可再好了，但是他不敢，他背着我大爷时候他就要自己要动一动，他试探着动，以后我大爷没了，他自己独立了，那他就没有一个传统段子不经过他加工整理的原样的，现在也有这个，恐怕咱们电台也有这个老的，这个包括呀什么荷花女啊，什么常宝坤呐、啊，当然不多，那个年头这个灌唱片的机会也不是特别多，你听那个那样的东西跟我父亲现在使的不完全一样，因为那都是继承老先生的老一代的东西，我大爷的东西没留下，如果留下也都是刻板的，都是那些个原汁原味的，是到我父亲这辈呢，就把它改的都是合情合理紧凑，是突出这个功夫更要好，所以他的这个传统相声是继承发扬，当然我认为随着时代发展将来还要动才对的，因为你得跟上人们这个生活节奏啊，跟现代人的这个思路。我大爷马桂元呢拜的是、谁万人迷啊，也就是一名万人迷了，本名叫李德阳，都是德字嘛，八德嘛，他不能拜我爷爷，包括我父亲都算上，你跟你父亲学的，你不能算你父亲徒弟，是吧？这个从家谱上就不好说了。就比如说我吧，我拜的谁呀、啊？我跟谁学的呢？我跟我爸爸学的，但是我拜的谁？朱阔全，一名大面包。其实我都没见过这人，但是我就算这支儿的人了。以后要写家谱呢，我弟弟就不入家谱。他按辈分说呢，他也是我爸爸的儿子。同行业的，比如说见着我弟弟了，小叔，就比如说高英培看见我弟弟也叫小叔，他不能叫师叔，因为他不是这行人，他是马三立的儿子，从辈分上是这么辈分，所以我父亲我大爷都算上，都得拜一个跟父亲平辈的人。我父亲呢拜的是周德山，周蛤蟆也是八德之一，现在恐怕这一辈儿人在全国就是我爸爸一个人，去年还有郭先生，郭荣喜郭先生也过世了，在以前还有一个陶酱酒陶先生也没了，现在就是他一个了，他是今年都87了，这就是空前啊，在这个行业里头活到这么长岁数的人在我印象没有，我爷爷50多岁就不能上台，50多岁就死了，他不抽大烟但是他也死了，那个时候生活可能不好啊。我父亲生于1914年，
就是初中毕业，他没上学校，没上学以前他就想相声，因为他这个家庭啊，就在这个场合里熏陶出来的。熏陶出来呢，他上完学以后呢，被迫的又回到相声场子，又说相声。现在要说从艺，得够70年，75年左右。要说我父亲算一个孝兴，倒够不上，因为现在孝兴啊，他是当代在全国范围内绝大部分都知道的。因为我父亲这相声呢，基本上是北方的特色。他这一辈子，在我记忆当中，他没去过几趟南方。过长江的时候，不是很多。在解放前吧，去南京倒是去过。解放后去过一趟上海，但是很少很少。如果说他是一个广深受全国欢迎的，不敢说，只能说呢，他是在相声界有相当的权威的人士。这跟他这一辈子的这刻苦，跟一辈子在这个艺术上下的功夫，那是分不开的。老话嘛，前牙奴背手啊，是艺牙当行人，谁要服谁啊，很不容易。尤其是我们这行，你要问谁，谁都是了不起。你问本人，他不行，他都是自己行。可是真正如果说大伙儿服了一个人，那是相当不容易的。这跟老爷子这个从小受的这个熏陶，家学这个文化有相当大的关系。他说一个说相声的，不是说我光会背报菜名这就行了，他必须得有自己的特点，有丰富的知识。你比如说，就我今年55岁了，我跟着我爸爸这么多年，我跟他聊天永远逃不进他的东西。不单是词儿，说哪段相声词儿，他就是这个围绕着这个人生的一切这个知识，就问不住他。为什么他的段子里头啊，竟是那个知识性的东西？比如说，就平常咱们说闲话吧，就提到这个天干地支啊，三经百家姓啊，一些个古语谚语啊，张嘴就来，甚至一例易经八卦呀，这些东西他都懂。他不一定用，但是他都学。所以在台上他要展开了以后啊，说我们内行话吧，就是撒开了，使到好处的时候，就看出这人的这个功力来了。如果说你拿这词背的，一字不差的，甲乙甲乙背下来的这种相声，他没有说今天跟昨天不一样，没有这么一说，他只是今天比昨天可能火一点，更受欢迎，对了年子了，对路了，他只能说是这样。可是老艺人不单是我父亲啊，真正的老艺人，赵佩茹赵先生啊，什么都算上了。他有的时候他要一发挥，也能有好多东西，不是原来这个本子里的东西。当然那个年头也很少有本子，就是原来那些个规矩里的东西。但是他不出道，他这里头把这个相声啊，能发挥的，让你听一次还想听。所以现在我感觉这个相声啊，最大一个特点就是听完了不想再听二回。你怎么没新段子？你还得来新段子。这个新的不是这么容易的，一个礼拜出一段，那就不会太好。这个老传统段子为什么这个演多少年，演100年、200年还有人？我还点你那段，就点老爷子的段子，往往都是听过的。在这个初中毕业以后，也相当吃了不少年苦了，在相声场子呀磨练呢，但是当时那个一块儿就是边边大吧，岁数
辈分不一样，但是尽管辈分不一样，但是年龄上是差不多的。赵佩茹、什么李杰臣、什么刘宝瑞、刘奎珍等等吧，这些位都在一块儿干。那时候人比较团结，艺术上不保守，互相啊，你学我，我学你，都很哎，都好，取长补短，对。说那时候这些位没有一位不是大将的，啊，我们这行业是帅才啊，是将才啊，基本都很丁强，都很能够干活。但是那时候我父亲就不满足于我就要随大溜跟大伙儿一样，他不满足，他要把他这东西把它修理的有特色，结合自身特点，自己他那长目那模样，是吧？那瘦。甚至他用捧哏的都是根据用谁捧，我就把谁的特点突出，是胖子是瘦子，是憨嗓子是细嗓子，是能唱是不能唱，是有知识有文化说哪路活，这捧哏的没什么知识文化说哪种活，他都有分别。所以经过这些几年的磨合呀，跟这个舞台实践，在天津就脱颖而出。那个时候呢，一开始搭伙搭的是这个刘奎珍，刘奎珍以后又搭的耿宝林，大红大紫呢是搭上这个侯一晨，侯一晨从辈分上也是我的长辈，大侯一晨呢在天津就不错，所以到了北京。可能是第一次进北京吧，也就是47年、48年就那阵儿，这一下就轰动了。北京的观众一听，居然还有这样的相声，因为过去北京的相声呢，它是发源地，但是它呢不怎么发挥，不发展，都是按着老道，观众听惯了。老爷子这相声呢跟人同一个段子，你比如说开州场，开州场这个段子啊，现在你倒就包括张寿爷的张寿臣录音呢都有，就这个甲这逗哏的站那儿以后就吹说我们家有钱，说了一点有钱的例子，然后这我就开一州场吗，开州场都给什么呀，给这给那给那的，就把这一个大贯口，就是施舍的这些东西给贯口背一遍，甚至于这个段子说不了十几分钟，就听的就是贯，听的是这个大段念白。可是到老爷子这儿呢，他把这段子这么样继承下来以后，他就把他从人物出发。这个段子不仅是卖的这一罐了，前面这一大块刻画出一个吹牛，一个小市民想发财这么一个人了，就丰富了，这段子就能说到30来分钟，像什么西江月，西江月那个段子在我印象里头其他相声演员没有演的，就是他得有文学的底子，他得按照这个西江月的格式6676，对吧？他按这格式每到一个剧场就说一个剧场的情况，说自己同台这些演员的特色，那是他打炮的活。文章会、西江月、开州场、卖挂票、花住宅、白石会，这所有的段子都是以说为主的，但是没有一段没经过他加工整理的，都有他特色的东西。绕口令有个18愁绕口令，对吧？狼也愁，虎也愁，这过去呢就是不是这个词儿，在早原先那年头，金也愁，陈也愁，
声是哪些人是斗虫，反这个呢是把它说成了这些动物，这是我父亲编的，他创作的。他有这些有特色的相声，到了北京以后，他上了一个电台，也上了园子，从那儿认识的这个谭小培谭先生。因为在那个年头啊，这个相声界的人呢，曲艺界杂耍啊，要跟京剧比，那就低的一大块，不是低一点了。就甭说在那年了，就我印象在六几年、六三年、六二年，什么裘盛戎啊、赵艳霞呀、马长礼呀、这些位中国京剧院、北京京剧团这些个全国的名家，到了天乐，就是天津劝业场上楼上那杂耍园子来串门来，我们这些个老演员都用羡慕的眼光去看着人家。穿装打扮的意思，就京剧要高于这个曲艺，不是一星半点的。要说这些个相声演员能跟这些角儿们认识，甭说交朋友，很不容易。那个时候呢，就认识了谭小培。怎么认识的？谭小培听广播也好，到剧场也好，发现，哎，这马三立这相声特别。真格可乐，人家就烦出人来找咱，请咱吃饭，愿意跟咱接触，得到了谭小培的青睐，是吧？那在老爷子来说呢，他是一种享受，你说他是一种艺术上的成就了，你说到北京呢就火了。有压倒一切的这个气势，每天上电台，上剧场。这时候呢，就是北京有一个茶社呀，人家就是起名吧，现在也有起名，老起名，就是把那个这捧哏呢侯一晨用高价给挖走了，就把我爸爸一个人给撂那儿了，因为他不善于说单口。他不像我大爷马桂元或者是赵佩如赵先生他们这个能说单活，就上电台呢，每天就是跟侯一晨俩人那儿，你来了伙计就开始说半小时直播呀、剩一个人了，就撂在北京了，还亏了当时的这个顺任电台这个台长呢心眼不错，没伙伴了你还干吗，仨月合同你就救护吧，拿唱片啊，报点广告啊，说个小笑话啊，就把这个仨月对付下来。离开北京又到天津，到天津以后，这才认识了张庆孙。跟张庆孙搭伙，呢，我认为这是既有买卖又有交情。这是他这一生当中搭这么多伙的关系最密切的这么一个伙伴，这两个人就捧逗跟现在也一样，往往为这个分钱呐、名利吧，你支撑上去了，我没上去，我不给你捧了，我撂挑子了，什么你这钱多了我钱少了，为这个是屡见不鲜，这吧？经常看到的事儿。但是我印象啊，我爸爸跟张庆孙在这个燕乐，就现在也叫燕乐，前一段叫红旗，就天津荣记大街那儿有个园子，每天晚上演完了以后，俩人都不走，拿扑克牌啊，这是打罗宋。玩这干嘛呢？因为我爸从来不爱玩牌，但是跟张庆森俩人玩这个，谁要赢了，谁出去买夜宵，就是打二两酒，买点酒摊，买点什么夜里吃的东西。谁要输了，谁白吃，
也甭买去，坐那等着。按常规说呢，得想法输啊，输了就不花钱，又省力气。但是俩人拼命的去赢，我得花钱，那次我得花钱，就从这点看出两个人的关系来。就在跟张庆森的时候呢，段子最宽，也就是说1953年进了天津广播电台曲艺团，那有大量的录音呢，都是每天演出都录，每天演出都录啊。他既是广播曲团，但是他也是干业务，他每天都是剧场那儿卖票售票的干业务，但是带手呢，就工作人员就把这些音都留下了，都录下来了。可惜后来这个反右派斗争以后，就是系统就把他那东西都销毁了。